等下是后学有听到。后学明天早上8点半就要回花莲了。好。好，那就麻烦你了。谢谢，不客气。好。好的，谢谢。不客气。啊，明天就吃面就可以了，不用麻烦。还是有那些菜剩下吃一吃就好了。吃面就好吗？都可以哈。好，准备要开始喽。等一下，和写把荧幕呢？好，那你荧幕就，都由你操作哈。好的。等一下，还有2分钟，梁师。2分钟。哦，这个百孝经的字不大，因为我是用手机，不是用电脑，用电脑就可能比较大了。那你看得到吗？还是后学拿片板给你看？电板，我现在在新营，没关系，我就这样念。你在新营哦，还没回来哦。在拜访那个。那你可以拉开吗？你可以拉开吗？可以，我可以这样把它放大 ，OK。把它放大拉开。没问题 ，OK 哈。谢谢你 ，OK 啦。我想说你回来了，想说不然我哪有那个百孝经的那个电板拿给你看。哦，这样可以了，这样很清楚。好。这样。还有1分钟，我们就要准备了。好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上好。欢迎各位前贤的加入。那今天晚上是由后学来学习，来导读《百孝经》和《弥勒救苦真经》各2遍。那后学目前是人在台南，在我们郭主席的家。在郭主席的家，在他的这里应该是餐厅在这边学习。李翔，如果可以导读开始，你就跟后学说咯。现在是 OK 了。OK 了哈，好的。9点了，可以开始了。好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经典，现在我们就准备开始。首先我们来读诵《百孝经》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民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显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知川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者莫回言。惜乎人间无事孝，回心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你共难。福禄皆有孝自得，天将孝子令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仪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尼得俗民先学孝，3从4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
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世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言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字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悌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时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亲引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有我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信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夫大哉孝，孝义无穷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1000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。灵宝齐鲁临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黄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
归家去，慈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慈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杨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慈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慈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地亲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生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慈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慈念一遍神通大，慈念2遍得超生，慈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百孝经第2遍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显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者莫回言。惜乎人间不是孝，回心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理共难。无路皆有孝自得，天将孝子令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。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弥得俗民先学孝，
三从四德，孝在前。孝在乡党，人亲近；孝在家中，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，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涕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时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亲引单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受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扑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孝哉乎大孝哉，大孝哉乎大哉孝乎大哉孝。孝以无穷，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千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临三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黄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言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。混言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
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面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连同查地亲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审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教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颗、1颗、再颗、3颗、4颗、5颗、6颗、7颗、8颗、9颗、10颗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简文清，郡里邻离乡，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上天普降甘霖，世所自导，正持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恩上天慈悲，后学导读完毕。预祝我们各道场道务弘展，人人平安，智慧增长。谢谢，感恩。谢谢点人师为我们导读，大家晚安，各位学员晚安。谢谢。大家晚安。感恩哦，感恩哦，经理慈悲哦，感恩点传师慈悲哦，感恩。各位全贤晚安哦。谢谢。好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感恩。哇，优秀。好，拜拜。再见哦，晚安哦。再见。点传师啊，领任副领任啊，组长讲师啊，全贤们大家晚安了，晚安。